把长巾呢一长一短对折以后呢，搭到脖子上，这样从里面拿过来，然后呢再从这个扣当中穿过去，然后调整一下。调整好以后呢，就是这样的。把长巾呢搭到脖子上绕一圈，然后中间呢这样扭一下，先拿过来一条，然后另一条呢从另一侧拿过来，调整一下，这就可以了。然后呢还可以转到后面去，调整好了就是这样的。先把长巾呢搭到脖子上绕一圈，里面这条呢先拿上来，然后穿过来，调整一下，然后抻好两个角后面的几扣打结。调整好呢就是这样的。还可以翻到下面呢做个披肩。长巾对折后向下的拿风行者，把这条呢从左侧这样呢从里面拿过来，然后再从右侧这样呢绕过来。调整好呢就是平结的打法，然后放到一边去，把长巾呢搭到脖子上绕一圈，里边这条呢向外拉一拉，另外一条呢穿过来。到了秋天呢这样调整一下，就是一款百搭的围巾了。这是一条长巾，用手呢这样拿起来，开始扭劲儿。扭好了以后呢，搭到脖子上，从这个圆孔穿过来，然后呢把上面调整一下，放到一侧就可以了。把长巾呢搭到脖子上绕一圈，先把一侧系扣打结，另一侧呢向下拿风行者。拿好了以后呢，从这个扣当中塞过来，然后调整一下。调整好了，完美。把长巾呢系好以后搭到脖子上，抻好两个角，这样呢向里面卷，然后系到后面。下面这条呢同样的方法卷起来，然后向后系。系好了以后呢调整一下，这样呢可以搭配秋天的外套。把长巾呢折好了以后呢搭到肩膀上，然后这一条向上折，然后放到旁边，用另一条呢系扣打结。系好了以后呢调整一下，放到一侧，这就可以了。